来了来了 ，MC 疯传谣言第五弹，感谢大家的支持啊！不过你们也挺会给我找难题的，这从40格高跳下不死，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，绝对是创造模式跳的。好吧，我似乎可能大概好像也成功了。简单来说，在 1.19.2 版中，我们从35格高以下跳下，在落地前的瞬间按下 Shift 的键就可以无伤落地，这可比落地水炫酷多了。不过这个操作需要极高的熟练度，且落下的高度一定要大于35格，34格都不行哦。去世。好的，欢迎来到凡界电子斗蛐蛐大赛的现场。激动了。这个谣言的内容是八只铁傀儡才能战胜坚守者啊，这我倒是日常让铁傀儡去打坚守者，但具体几只确实不太清楚。好的，选手入场。我们铁蛐蛐血量下降很快，但是坚守者他的血量已经撑不住了啊，这刚好八只铁傀儡少一只都不行，这还真不是个谣言啊。再下来，梯子可以放在箱子上，正常情况下我们不管怎么动鼠标，压力板和梯子都放不到箱子上。那么这真的是谣言吗？其实不是，在之前的版本，箱子还不能算作一个完整方块的时候是可以实现的，不过箱子上的压力板无法连接红石，只有梯子可以用无限命名牌，这个是真的，但实现方式有些固定，只能给史莱姆命名，而我们杀掉大史莱姆，小史莱姆就会拥有这个名字。下一条，睡莲可以放在垂地叶上，谁发的？这不是很明显的事情吗？根本不是谣言啊！其实这条是我编的，只是想跟你要个赞，求求了。最后嘛，流浪者在水里会进站，其实你们看我现在这个样子，大概就知道我试了多久了，见吧啊！当然，这个谣言的产生是因为弓箭在水里射不远，所以流浪者会下意识靠近再去射击，看起来就像他们两个在贴脸打架一样，鉴定为假。OK， 本期就先这样了，我是裤子，记得关注。